双子座，我想对你说，真正喜欢上一个人的时候，你能不能不要那么怂，不要那么认真，到头来自己遍体鳞伤。专情的时候能不能好好保护自己，别那么卑微，放弃那个对你不好的人。不懂得珍惜你的都是错的人。就算自己再喜欢，永远别卑微的求复合。那些回头找你复合的，让他们有多远滚多远。双子座，不要一直这么好人这么善良好吗？你知不知道你的单纯和好商量很容易别人拿来利用？学会拒绝是双子的你必须学会的课题，这不是让你处心积虑，而是学会保护你自己。你何时才能懂得保护自己呢？别人一对你好，你就傻傻的拿出全部去奉陪。你不要永远站在别人的角度替别人考虑，那谁替你考虑呢？不要总那么天真，风是去年秋，物是明年云，能不能不要念念不忘？能不能释怀？劝你别再轻易动情了，明白吗？双子，希望你晚上不要再难过了，自己的事长点心。有时候你一个人的时候真的太累，不要什么都假装无所谓好吗？把自己当成百毒不侵，其实这都是怕丢人装出来的云淡风轻。白天的快乐别人易懂，夜里的悲伤却自己体会。集美貌与才华于一身的双子，没有什么事是你做不到的。请控制住善变，用好聪明，懂得坚持，不断更新自己。希望你能顺利地度过苦难，成为那个你心目中最优秀的自己。很多事你都可以做得很好，希望你难过伤心后依然勇敢去爱。聪明是你的优点也是缺点，如果没有那么多想法，坚持下去你就是王者。好好自律自控，勇敢追梦去吧，加油双子，你一定能行。双子一定要及时止损，好好照顾好自己这个孩子。若是快乐太难，愿你一生平安。